基美医学中心药剂科医师杨义林表示，透析中低血压是血液透析的病人心中永远的恐慌，嘛是医护人员上烦恼麻烦的问题。过去伫个基美医学中心血液透析的病人中，大约有1/4伫个洗身过程中会发生低血压，但后来导入大数据，透过 AI 低血压风险的预测系统，就用个先找出高风险。透析中低血压其实呢会造成病人在透析过程当中有很多不适的症状啊，而且会增加他们的并发症，包括是说心脏缺血啦、肠缺血，甚至中风的风险，因此也会增加这些病人未来的一个死亡率的部分。所以，假如说我们能够及时的发现，甚至是提早给予一些介入的预防跟措施的话，基本上就可以减少他们这些临床上可能会造成的不适跟相关的并发症的发生。那这个系统呢，基本上它就是用过去我们从2020年9月1号到2020年12月31号所有这些我们洗肾病人的一些数据包括它一些透析的参数跟病人的特征等等，把它们统合起来之后，放到人工智慧系统去做运算，然后得到一个很准确的一个模型。那它的一个比较跟市面上一些系统比较起来的话，它可以用最适当的参数的值，数目不会超过30个，就可以得到非常准确，不亚于国际的一个系统。所以目前的话已经上线有做使用甚至是有搭配我们护理端的透析照护指引流程等等，让我们病人的这个透析中低血压的发生率明显的下降，大大下降，由原本的大概25%可以下降到20% 左右。临床使用上的话，如果我们可以预测到病人他有低血压的一个风险，那我们就可以提早的做一些防护措施比如说我们可以先抬高病人的双下肢，再来的话我们可以调整病人的脱水的速率，还有他的脱水的血流量。那这样子的话，可以大大的降低病人在透析过程当中低血压所导致的不舒服。因为如果病人低血压的话，那我们就没有办法继续透析，那相对之下他的脱水量就没有办法就是达到今天的一个量。那这样子的话，病人累积水分的话，他又带到下一次，那这样子其实也会增加病人肺水肿或是有身体上一些不舒服的一个风险。透过 AI 大数据加照护指引的监控透析的风险，不管是透析前或者是透析中两阶段的风险预测，大大降低透析中低血压的发生率5.5%。目前基美医学中心嘛将这份的成果发表在国际加台湾药剂医学会的期间，更加得到第23届国家医疗品质奖智慧解决方案的标准肯定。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